甜蜜小屋。小蜜，你怎么啦？我今天被导护阿姨骂了。导护阿姨为什么要骂你啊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没有做错事，但是就是被骂了。导护阿姨不会突然骂人的，一定是有什么原因吧？对啊，小蜜，你要不要告诉我们你今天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呢？就是我今天要过马路的时候，绿灯突然变成黄灯了，所以我就赶快跑过去啊。结果导护阿姨就一直对着我吹哨子，说我这样子过马路很危险，哎，好丢脸哦。哎呦，过马路不能闯红灯啦，小蜜。可是明明就还有时间啊。黄灯就是不能过马路啊。可是我就是想要过马路啊。不行，过啦。我要过了。不行，好啦，你们两个不要再吵了。小蜜，我问你哦，你有没有听过红灯停，绿灯行，黄灯要注意啊？我只有听过红灯停，绿灯行，哎，黄灯是给正在过马路的人一个提示，要他们加快脚步，赶快过马路。那还没有过马路的人呢？还没过马路的人就要停下来啊。那小蜜，你今天是什么情况呢？我好像就是绿灯要变成黄灯之后才冲过去的。小蜜，这样很危险呢，很容易发生车祸哦。而且导护阿姨她不是骂你啦，她是提醒你为你好。我知道错了，那我明天上学的时候会跟导护阿姨说谢谢你，对不起。小蜜，这样很棒哦。可是樱花姐姐，有一种黄灯会一闪一闪的，那是什么意思呢？某某，你问了一个很好的问题，哎，一闪一闪的黄灯会出现在车子比较少的路口，表示可以通过，但是要特别注意左边右边有没有车子过来哦。这样我懂了，哎，看到不会动的黄灯就要停下脚步，看到一闪一闪的黄灯就要注意左右的来车。我也懂了。小蜜跟某某都懂了，那小朋友你们也懂了吗？懂了。那我们现在就一起出去练习过马路喽。